恭喜晒 Baby Monster！ 憑藉紮實嘅現場唱功同埋充滿爆發力嘅表演 ，Baby Monster 展現出強烈嘅存在感。大家正喺度見證一個全新嘅全球偶像誕生。大家快啲為佢哋送上熱烈嘅掌聲！ 둘, 셋. 안녕하세요, 베이비몬스터입니다. 둘, 셋. 안녕하세요, 베이비몬스터입니다. 首先特别想感首先特别感谢大家给我们这个宝贵的奖项，然后特别想感谢我们的 Monster 一直在支持我们。有一个粉丝说，世界上没有爱，如果世界上没有爱这个单词的话，你会怎么表达爱呢？我现在可以回答，把我的世界都给你，特别谢谢。 인사드리겠습니다. 지금까지 베이비몬스터였습니다. 我哋再次恭喜 Baby Monster 獲獎，我哋一定會繼續支持你哋嘅。